还有吗？还挺能打的。我还有东西没打出来呢。别这么嚣张，你等着，我以后会来找你的。你给我记着了，这玩意儿。黑带6段，刘文君，请多指教。对不起，这位大哥，你呢是不是这里最强的？最强的就来，不是就算了。我是来应聘顶级教练的，希望你们的最强者能给我一脚踹出去。真够夸的。真猛！嚯，这位大哥，跆拳道腿法练成这样，普通人一脚就被踢晕了吧？好，军哥，打得好，揍他，揍他，收拾他，揍他！ 6段还是6段，空了3分钟，耐力还是在的，就是缺乏与技击高手的实战，如何控制体力，搏击是不行的。张总果然还是懂啊，真打还是要像他这样的高手。英雄出少年啊！爱了，爱了。哎，小伙子不错呀，身手了得。谢谢，谢谢。厉害，哪里哪里学的这是？小弟弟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王超，王者的王，超越的超。哈。 还真有点炼气化神、赤子真心的意思啊！哎，姐姐，